交通部年度交通安全宣导，以路口安全为主题，嘉义区监理所结合着在地企业白兰区高响应，伫真侪人潮的观光工厂来传达宣导，做伙推动和社会关注路口安全的重要。交通部年度交通安全宣导，以路口慢看停，行人停看听，路口安全为主题。嘉义监理所结合在地企业白兰区高响应，在众多人潮观光工厂传达注意交通安全，这会推动两社会关注路口安全的重要。那在人口聚集比较多的路口呢？我们有很多的宣导的一个活动跟措施哈。那在风景区的地方也是一样。那今天我们来到了观光工厂，那观光工厂这边这个出入的人口很多，所以我们借由这样的一个地方来做宣导，就可以得到我们很大的一个效益。真的再次的感谢我们这个白人牙膏观光景点这边跟我们嘉义区监理所一起来合作，一起来倡导这样的一个活动。嘉联企业表示，秉持服务、诚信、回馈、效率的经营理念，对社会公益不遗余力。近年来也陆续捐赠台南高雄关怀中心三台血液输送车，着重关怀生命。交通部推动路口慢看停、行人停看听路口安全宣导，旨在营造社会大众关注交通安全的重要性，降低了交通事故伤亡。理念一致，做伙来共同响应。谢谢新闻蔡明堂、最上香蔡宏博德。我讲，大概拿苏院长来嘉义，就是要嘉义快乐，就是要嘉义精神，要嘉义继续往前走。去年的12月19号。宣布要促成嘉义有科学园区，那今天来宣布整个科学园区所挑定的地点跟未来的发展。科学园区啊，这一块积木摆上去，等于整个龙宫大线架构能够完成。我想9月5号对嘉义来讲，会是一个未来永远必须要记得的日子。在15年后、30年后，大家就知道今天有多重要，因为今天的宣布代表嘉义往龙宫大线方向走。今天条件已经有够，咱高铁都嘉义设站，故宫南院嘛规个已经发展起来。我真知影，安尼一大发展的速度对落着兵的速度，百种种的交代要让嘉义更加好，咱嘉义爱好发展起来。所以今天咱就要宣布，嘉义科学园区落脚在太保。谢谢各位。